台东市一名68岁的黄姓老翁，11号独自前往南横山区采草药，却迟迟未下山，家人焦急报案，警方会同搜救队上山救援，过程中一度因大雨阻碍救援，所幸12号清晨顺利找到老翁，送医后已无大碍。例如对阮同事的行路，大大行哈。警消人员一面提醒，一面以搀扶轮背的方式将受困山区的老翁营救下山。这名年约68岁的黄姓老翁家住台东之本，11号独自前往南横山区采草药，并和前妻约定中午12点半在南横公路会合，不料却迟迟未见人影，手机也联络不上，经由这才紧急报案。警消获报后兵分两路上山搜寻，过程中还一度下起大雨，在顾及搜救人员安危的情况下，不得不中断搜救。直到12号清晨再度出动，民警在山林间听到老翁微弱的呼吸求救声。12日早上的时候，清晨，再度与所长前往该区搜寻，约山下500公尺处，听到老翁在那边呼喊。寻声找人，发现时老翁全身湿透，且有轻微的高山症状。所幸经送医后目前已无大碍，警方也呼吁民众，登山属于专业的户外活动，请务必备妥装备水粮，并结伴同行，以确保安全。记者夏佳慧海端向报道。